有请节目主持人赵传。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我们的节目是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要保湿伊贝诗伊贝诗防晒霜冠名播出的。如果你想参与我们的节目，可以关注伊贝诗的官方微信或者到伊贝诗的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那几天喝古方红糖，感谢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爱情保卫战由海伦凯勒眼镜大力支持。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现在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爱情保卫战的官微，了解更多的情感故事，参与我们的情感在线互动。打开微信摇一摇，进入摇电视，然后找到爱情保卫战的互动页面，精美的好礼等您来拿。爱情保卫战，保卫你的爱情一书火热预售，详情请大家登录当当网站预售区进行浏览。2017年的4月中下旬，这本书将在全国的新华书店、当当、京东、苏宁易购、淘宝等各大网站来销售。我不说期待了，敬请大家去购买啊。接下来认识一下今天来到节目的老师，算爱研习社的主理人陆琪，陆老师，欢迎陆老师啊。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寇乃馨，寇老师，欢迎寇老师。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欢迎涂老师。了解今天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女朋友呢是一个特别丢三落四的女孩，跟她在一起啊，每天都是帮她捡一些她落下的东西，我真的有点接受不了了，我就不明白了，她怎么忘性就这么大？我走吧。哎，你手机怎么又落下了？都跟你说多少遍了，怎么总是丢东西呢？我不是故意的，你干嘛这么说我啊？那什么不是故意？那我就是故意凶你的，你是这意思吗？这是您刚才落在饭店的包。对，谢谢啊，不客气。你看包又丢了吧，吃个饭包也能丢，大东西也丢，小东西也丢。我承认我记性不好，但我也不是故意丢这些东西的，他总是不分场合不分地点的数落我。他以前不是这样的，他怎么变成现在这样了呢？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鱼，25岁，来自江苏，是一名学生。女嘉宾小辉，24岁，同样来自江苏，也是一名学生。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怎么了？丢三落四是吧？对。啊，那小片拍的都是曾经发生过的，是吗？对，是的。啊，丢手机，对，丢包，对，还丢啥？丢钥匙啊、身份证啊之类，反正大大小小能想到的身上的东西都有丢过。就除了不丢人，什么都丢是吧？真是这样吗，姑娘？就是稍微有一点丢吧，但是也不是故意的，啊、就是、啊、不是故意的。这个怎么了？那你现在丢了东西，你会发脾气是吗？不是，两个人刚认识的时候、啊、这种问题都还好，后来时间久了感觉越来越明显，怎么都改不掉啊。然后丢一些比如重要的东西吧，比如说有次跟他去水果店吧逛街，我手机一直被他拿在手上的，然后完了之后我也没在意，一路回学校，到了学校之后发现水果店老板然后给我们打电话，通过我那手机通讯录打他电话，然后打给我了，然后我那天也有重要电话没接到，我就在想要是这个水果店老板换了一个人，他不给我打电话，我手机是不是就真的就丢了？当时性子没耐住，当着其他人的面说了他两句。你不用当着那么多人面上，再说那个手机不是也找到了吗？找到是找到，但是真的是事情耽误了。然后我当时就觉得这种事情怎么就老是发生在我们身上呢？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世界上还是好人多啊，拾金不昧啊。就丢过一回是吗？然后还有一次、啊、说一下我的背景吧，我是那个陈奕迅铁杆粉丝啊。但有一次我就提前几个月在网上抢好票，计划的好好的，然后两个人一起订了高铁，订了演唱会的票，准备去杭州，高高兴兴计划几个月。到了高铁站，他身份证就没带，我就想，哦，这么大事情怎么就又发生了这样的事呢？就是、哎，
后来是你自己去的还是你们俩都没去？后来都没去，那我也不会一个人也不会去了，去了也不开心啊。小伙子还不错呀、啊。但是他当时就是把包往地上一摔，然后那个车站那边的人流量那么多，特别尴尬，然后就那边吼我，然后我跟他道歉了，他还是那个样子。这种事情我就觉得特别大的事，我就是辛辛苦苦计划了几个月，整个行程就一下子就事情全都泡汤。然后就还有一件，就是平常哭笑不得的事情，当时我知道，因为我们俩都有健身的习惯。然后有一次他一个人健身了，那次我有事就没去嘛。健身完，然后他们女生都洗完澡，吹个头发就出来就走了，走到一半发现他眼镜丢了，然后他回健身房找眼镜去了，找眼镜，然后他发现了原来梳子丢在那了，然后他把梳子就找，我就想，就是本身是两个小时，是说他把梳子找回来还是没拿回眼镜吗？他不知道，还行，他不知道他梳子丢了，然后回去找眼镜才发现梳子也丢了，就是两件小东西，我觉得就很哭笑不得的一件事情，就是他自己也不知道他丢了。那我也不是丢你眼镜，也不是丢你梳子，再说我不是也找到了吗？不是，女生怎么了？今天是说你要来是吧？你嫌他吼你对不对？还是他要来？他老是在公共场合吼我，他可以回去跟我说啊。还有别的吗？一开始谈恋爱的时候吧，他都会送一些小礼物啊，塞一点情书啊。然后现在还有情书是吧？对，他会写一点情书啊。然后现在我觉得他也不用心。以前吧，我们俩一起的时候，我胃不好，他会陪我吃早饭，周六周日。后来吧，就开始迟到30分钟，我都吃完了，他还没过来。然后后来我就不要求他陪我吃饭，他睡觉就让他睡去吧。我就寻思给他送早饭吧，因为不吃早饭对身体也不好嘛。我给他送。9点多钟了，我打电话到宿舍门口，我想给他让他出来拿一下。我一打电话，他就冲我嚷，又是睡觉的事儿，反正就说你烦不烦啊？你不知道我在睡觉，就又睡觉。哎呀，这个关系转变得很快啊，从我陪你吃早饭。到我要你给我送早饭还嫌烦。还有别的吗？就是我平常会做一些礼仪兼职的事，本来就挺辛苦的，他不关心我就算了，他还不支持我，就不让我去做这些东西。为啥？做个兼职我们都有做，很正常。他有一次做礼模活动嘛，他帮朋友他接了一个内衣的活动，这被我知道了，我怎么可能支持嘛？后来我就是不支持他做的活动，他也会瞒着我，会瞒着我做。说到这个瞒着啊，有一次我出去做这个礼仪活动吧，他问我在哪儿，我说我在宿舍，他说我在你宿舍楼下，我说我今天不舒服，你就别过来了。然后他说他非要见我，我说我真不舒服。他可倒好，他一下子就冲到我宿舍去了，就被阿姨逮到了，阿姨把我踢了一顿。我这人可能就有点事，我跟他在一起周末嘛，因为一般两个人都出来一起吃个饭，逛逛散散校园什么。那天我就感觉他不在学校，他可能在瞒着我又出去做活动，然后我让他出来，他又说身体不舒服，我感觉就更强烈了，你知道吗？他几个舍友我也都熟悉，然后进去发现他真的不在。所以他的重点有两个重点提醒观众注意啊，重点之一在于。不反对兼职，而反对做内衣模特这样的兼职，对吧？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重点是，女生，你在撒谎。他老是说不让我做礼仪，你们说是关心我安全啊。后来也有一次，我是出去做这个东西的，然后到晚上11点就下地铁，但是下了地铁之后，从地铁到学校已经没有公交车了，只能打黑车。然后又下雨了，下的还挺大的，然后没办法，我就打电话给他了，我就说我坐火车回来了，我说没人给我送伞，你能不能给我送个伞？他听了特别生气，然后也不管我死活了，一边气去了。然后我当时就淋着雨回来了。不是不管你，明明知道我不支持他做这些的活动，然后晚上发现下雨了，哎，告诉你下雨了，你过来给我送把伞嘛。我就觉得你需要我的时候又告诉我了给我送伞，我就说那你晚上回来也大晚上10点多11点，你就打个车回来呗，下雨就打个车也没啥事啊。然后他也跟我闹，说我没去接他，我就想。你需要我的时候才联系我，你不需要的时候，你根本就是瞒着我出去做。你们现在是不是要毕业了？对，要毕业了。今年6月份。今年6月份，对未来有什么考虑吗？我是想回老家的，然后他想留在南京，然后因为这件事也有分歧了。你老家是哪儿？我是扬州的。扬州，你想留南京？你老家是哪儿？我是盐城的。盐城不都江苏的吗？对。就等于一个想留在省会，一个想回扬州，是吧？对对对。达成共识了吗？没有，就是他还不信任我吧。就是我去那个上海做车展需要面试，然后我就去面试的时候，我当时买的是当天来回的票，然后上海那边有个高中的同学是男生，然后人家就留我在那边吃顿饭，然后我想着我哥也在那儿，就想
第二天回去，他死活不肯，但是我也没有回来。他呢就吃饭的时候打了5个电话，打完电话之后还跟我视频，然后当时我挺受不了的，就又为这事吵上了。本身嘛，他出去面试做活动，做好好的下午回来，然后因为他说临时遇到一个高中男同学，然后就突然就晚上今天就当天就不回来了，要第二天回来，我不就很奇怪很纳闷，我就说你又不是什么特别重要的，你想留在上海玩，你改天回来我跟你去玩不就好了吗？因为这个男同学他留在那，然后住他哥那，然后一起吃饭啊，出去玩啊，那我也不放心啊。当时那次的时候我也跟他解释了，我都把男同学给我发的那些消息我全部截屏给他了，他还是这样。主要不是不信任他，我就是怕他不回来嘛，晚上不回来，一个人在的地方也没个着，没个落的。我接着再问一句，今天你们来干嘛？我觉得我相处这么长时间吧，他老是脾气好暴躁，然后也没有当时那么温柔了，我就想他改一改。你会为他去扬州吗？他说回扬州，他要带着我回扬州，我就觉得咱们都是江苏那几个地方不是很远，开个车1个小时2个钟头都能到，在哪儿？我是奔着那个发展前景好坏，然后就是也没多远嘛，有真有什么事我开个车也能到，他就让我一起跟他回扬州，我就觉得对于我发展这块是有一定影响的。好吧，俩人其实现在在一个情感和未来的一个十字路口，所以过去那些看起来不起眼的小事儿现在全部都被翻江倒海的倒出来。而在这里面有一个重点是男生挺担心他这个女朋友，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其实你知道吗，超过50%的姑娘都丢东西，但是爱丢东西的姑娘其实都很单纯。为什么？她有个原理，就是她们在思考问题的时候往往是单线程的。明白了。对，她单线程的时候人会有什么好处呢？就她考虑问题只考虑一个，爱人的时候同时也只能爱一个，所以一般来说是比较单纯的。那为什么她刚开始的时候不是这样，现在变成这样了？这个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是一开始的时候男生追女生的时候，他的整个行为是被什么驱动的呢？他是被荷尔蒙驱动的，他有强烈的欲望。这个时期我们把它称之为叫情绪爱情，就是说他是不能完全理性思考的。这个时候他的利益哪怕受到侵犯，他无所谓，他甚至感觉不到痛。这个不是怪他啊，这个每个男生都一样，没有这个，这个爱情也不成立。就一开始啊都有这个，只不过情节严重。我要告诉你这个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刚开始你接触到的那个他不是真正的他，现在那个他已经进入一个叫理性爱情。我不是说他不爱你，我觉得他是爱你的，进入一个叫理性爱情。理性爱情的他是真正的他，这个时候他暴露出来他本身的性格。他本身的性格什么样呢？有一点点自私，有一点点大男子主义，有一点点控制欲。我们来讲真爱是要情绪爱情加理性爱情。一个人对你有理性爱情的时候，说明一件什么事情？他是真的想跟你过下去的。他真的想跟你过下去的时候，他会有几个改变。一个是我回归原来的我，让你看到一个有缺陷的我，这个当然是无意识的，但是他会让你看到。第二个，他会有分析比较判断，他会判断觉得你什么地方你会伤害到我，你这个东西你要改，别以为这是不好的。对于一个男生来说，当他有这样的一个想法，他说明他想要跟这个姑娘过下去。但是我也要跟你说一件事情，请问你女朋友有没有去当模特的权利？有。她有没有去当内衣模特的权利？我觉得有，但是她从男女朋友出发，她不，你可以提出你的需求，但是她有这样的权利，对吗？对。那你凭什么去吼她？当时就是很气愤，我觉得你就是很明显的不信任她。这个我要有个当模特的女朋友，我也会经常会怀疑，大家要听到他有一个高中同学在上海，今天晚上不回来，我也怀疑这件事情，我觉得很正常。但是，你要尊重一个人有这样追求事业的权利，在尊重他追求这样事业的权利的基础下面，你再提出你的诉求，达到两个人共同的双方的满足，而不是吼他。吼他能解决什么问题呢？我非常能够理解一个男人在情绪爱情和理性爱情中间的转变，但是我希望一个男生，我也希望电视机前所有男生，请记住我这句话：你可以变回原来的你，你可以变回那个带一点自私、带一点控制、带一点大男人主义的你，都可以。但是请放低身段，好好的去聆听。一个姑娘是有需求的，她不需要你每天陪她吃早饭，她可以送给你。你不喜欢她当内衣模特，她可以不去做。
但请你去聆听他，他有基本的诉求，他有核心的利益。说完了。好，谢谢，谢谢陆琪老师啊。寇老师，今天陆琪老师呢又再次这个救了黄国伦一把。原来呢，爱丢东西是单纯的意思，但是我承认你们两个有单纯的一面，可是如果这个单纯跟直线性思考想的都是自己，那就麻烦了。其实我觉得丢东西本身真不是什么事儿，但是呢，你说他吼你，其实我恰恰觉得你们两个人的互动是感觉上在人前你是比较霸道的，但是呢，在心底呢，你比较霸道。他念了你这么多次，也没见你比较长记性呀。他如此多次反对你去做这个模特儿，但是呢，也没见你少去啊。你只是不说了，但是你这个不说，并不是因为你有多怕他哦，你只是省麻烦，省得他在啰嗦。为什么我觉得你不怕他呢？因为很显然，一下雨你就觉得可以叫他来接你啊。如果你真的怕他，你会偷偷的自个儿回家。其实你心里是有底气的，你觉得你是可以叫他来接你的，你是知道他不来接你，你还可以生气的。所以基本上，他虽然在人前常常呢把脸垮下来给你没面子，让你有点丢人，但是我觉得你在心里面呢是非常一个稳定而且呢雷打不动的坚定，我要干的事儿就是要这样做。你从来都没有想过要稍微配合他一下吗？我的意思是，当你手上拿的是他的手机，或者是他的包，或者是他的东西的时候，你会不会有一点点思考是别把他弄丢了，要不然我男朋友会不开心。当你在做模特儿的时候，有没有一点点担心说，哎，他今天可能会担心我，我没回去的那时候，你有没有担心说他的心情可能会很焦急，他今天晚上恐怕不好睡。如果你有多一点点体谅他的心情，你就不会觉得他的愤怒这么不可理喻。同样，你也是单向性的啊，你要这样想事情，我的单纯想法是你丢东西我念你，我担心你我就要说你批判你，但你应该想，如果他爱丢东西，我要不要学会提醒他？你怎么不在去陈奕迅的演唱会之前先帮他看好他的身份证呢？你明知道他不长记性，如果你再多做一步，出门前提醒他，你们就看上演唱会了。如果你再多做一步，在你们离开健身房的时候提醒他，他也就不用回去找眼镜了。也就是说，你只顾着骂，却没有照顾他。我爷爷当年曾经说过，爱有三个层次，我觉得在情绪爱情里叫做欣赏对方的优点。但是当我们渐渐地进到理性爱情里面，爱是包容对方的短处，还有承担对方的难处。当我们开始理性地想要建立稳定的爱情关系，你得帮助他改进，体谅他的难过跟受伤，这样你们才有可能走下去。好，谢谢，谢谢乃馨。来，涂老师，这个丢东西有很多种，有些人丢东西的确是丢三落四，因为他什么都丢，但有些人丢东西只是丢那些他不在乎的，他不重视的东西。据我所观察下来，你们俩之间一个是明火之上，一个是暗度陈仓。你的那些所有的行为，丢东西也好，去做模特也罢，表面上都有原因，但其实在我看来，其实都是情绪的宣泄。潜意识当中很多事情，他越吼你不让你做，其实你就越想做。你仔细想想是不是这样？照顾爸爸是理由，但是也有大部分的理由是因为他说什么你就一定要反其道而行之，以此来表达你对我态度的不满。但是我想告诉你的是，生活当中什么样的男人会对你好，其实就是天天对你念念叨叨，天天吼你，天天说你这儿不是那儿不是，到头来什么都帮你做了的人，天天说你淘宝买东西买得多，然后默默地把你的购物车都给清空了，天天说你丢三落四，但默默地都帮你把东西守住了，
天天说你卫生打扫不好，但是他悄无声息的都做好，这样的人往往是针对你好。当然了，我也不是赞同你的那种吼别人的方式，这种情绪就一定是正确的。你让他改，不再吼你，这是一个很漫长的过程。性格有的时候真改不了，我性格也不好。那你要让他改变所谓的丢三落四的毛病，可能一时半会儿也难。很多东西真是本性难移。但是为什么有些人就是这样拧了一辈子？就男生吼吼吼吼了一辈子，这女人呢情绪反击，彼此之间也过了一辈子。那就是在情绪磨合不好的情况下，性格磨合不好的情况下，其实你想一想，对方是不是真心爱你？其实这个男生符合一种特质，当一个男人真爱你的时候，他是万万不放心任何一个人来照顾你的，因为只有我才可以照顾好你。但他只是不得其法，第一控制不好自己的情绪，第二他没有做到在指出你缺点的同时先去帮你承担，先去帮你做。其实要让一个人改变掉某种缺点的时候，有一种方式很好用，直接让他产生愧疚。直接让他产生愧疚的方式很简单，就是你每次发现他掉东西的时候，你不是去指责他说啊，你这个没心眼的东西啊，你这丢三落四的玩意儿，不是这样，而是默默地把东西交给他，下次千万别丢了。如果钱包丢了，我不在你身边，你怎么办？往往这样的话让人内心是非常愧疚的。所以说，要让一个人改掉自己的缺点，就是让他感受到我是为了你好。而这种为了你好，不是说在嘴边上，是做在手上的，是口到、心到、手到。明不明白？但是你也得想想，虽然他不得其法，但他所做的所有的这一切，的确是有不放心你的成分，的确。虽然他有的时候想要控制你，但是谁没有一点控制欲呢？只要不过分，只要出发点是为了你好。所以说性格可能很难改，但是在情绪宣泄的背后去想一想，对方的出发点是不是由衷的，我觉得就够了，好不好？好，就这样。这大概有一个特别大的前提啊，这前提叫有爱，而有爱这件事儿谁说了都不算，你们自己去衡量。好了，那我们就一起进入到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年。我觉得相处这么长时间吧，你老是不分场合不分地点的数落我，老是挑我毛病，就是你这么再这么下去的话，我也不知道我自己能不能受得了。你这种事情发生的多了，我可能就是后面的脾气我慢慢的显露出来了，可能也没有对当初的那么有耐心了。我出发点就是担心你以后，我都快毕业了，你走上工作岗位了，你要丢个公司的什么文件啊什么，那得多麻烦，不知道能惹出多大的事呢。我就是想也想帮着你改一改吧，可能我这个方式还有我的脾气确实有需要改的地方，有不太对的地方，我希望能把你这个毛病稍微改掉，对你对我都有好处吧。我给你一点建议啊，小伙子，我老婆就喜欢丢三落四，我说她说了11年了没用，一点用都没有，该丢还丢，因为他知道我会帮他捡。但是有的时候有一些事情你就特别感动，比如说我就特别讨厌家里哪怕是有一丁点乱我都受不了，但是在我每次出差回去，我就会发现哎，地上很干净，但只要你稍微仔细的发现一下，你就会发现很多东西是七七八八乱藏在后面，就是典型的是在你来之前仓促的一次打扫，就是明显是作假的。当我每一次发现这是一场精心的装扮之后，我老婆就会非常不好意思，就是你来5分钟之前匆忙弄了一下。我虽然生气，但我会哭笑不得，我会觉得他哪怕为你愿意为你这么做，这本身就是一种努力。所以很多情况之下，
当对方做出这样的一些行为的时候，你会在哭笑不得的状态下，很多东西就化解。仔细想想，你又何必每一次火冒三丈？主要只要他不把你丢了就行。这件事儿套两句话吧，第一句叫褒贬才是真买卖，第二句话江山易改秉性难移，两位请回吧。啊，衡量去吧。我们看到了一对年轻人一年多的这个爱情，来，请关门。当他们的恋爱想往再前一步去迈的时候，其实就面临了毕业，面临了分配的问题，所有的问题就一股脑的端在了他们的面前。根据老师们的分析，他们的爱情其实到了该做理性抉择和判断的时候。那几天和古方红糖感谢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来看看年轻人的选择吧，请开门。去扬州啊？可以去。女生非去扬州啊？也可以在那。哦，老爸不照顾了哈。所以生活有太多的借口，我们真想解决的时候总是有方法的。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好好好。谢谢。本栏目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药保湿伊贝诗，伊贝诗防晒霜冠名播出。伊贝诗女王焕颜季期间，爱情保卫战的春季套盒加一元多送一套，改变自己，做自己的女王，来见证他们的浪漫。在一起一年多了，我知道你身上有不好，我也有不好的地方，我也习惯像大哥哥一样照顾你。我会像老师说的一样，就是在你发生丢东西事情之前，我多一点提醒啊，多一点建议，然后我个人这方面我再多一点忍耐，不会对你那么冲。来，拿走啊，请回请回，谢谢你们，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啊，来，我们来了解。